大家好，这是我们配景人物的第3个练习。那么我们从远景呢，把配景人物稍微往我们拉近一些。我们现在来看中景人物和近景人物的配景画法。这时候呢，就要更多的注意头部的方向和这个动态，具体的着装特点。注意笔触可以出现我们前面学过的各种笔触的处理方法，比如说留白和这个飞白。注意下笔的变化。上一个练习上讲过关于这个头部、顶部的受光和肩部受光的这些留白，要注意留好。人往近景拉近呢，我们就要更多的注意这个四肢的变化，比如说腿、脚腕和脚的这种扭动。在走动的过程中，这些肢体的变化。影子呢，是离人比较近的地方，颜色重一点，实一点。那么离我们越远的地方呢，越虚。那么在这个人物往近景拉近的这个过程中呢，也要注意一下颜色的变化，和稍微注意一下这个一点质感的变化。比如说衣服的轻盈程度，那么在用色的这方面呢，就要稍微注意一点。也要注意一下水彩的特点，让颜色呢稍微有一点点的相互渗透。如果在画面当中出现2个人呢，或者是多人的情况下，要注意颜色的相互衬托。那你比如说现在在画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人的着装颜色较浅，那么为了突出表达这个前后关系呢，后面可以用稍微重点的颜色衬托一下前面这个人的动态。在画这个前后人的时候呢，也要有颜色的稍微渗透，不要太生硬的，前面一个浅色的，后面一个深色的，颜色稍微有一点点的渗透。注意一下这个透视关系，近大远小透视关系。那么这组人物呢，画的这2个人物呢，那么是逆光，那么注意一下影子的方向。这呢，建议大家可以拍点照片，呢，在路上远远的拍一个照片，然后把这些人物呢，回来用水彩的画法呢表达一下。
大家可以看到，我刚才的影子里面加了一点冷色，比较重的颜色。那么是刚才发现影子颜色不够重，缺少一点颜色变化。那么大家画了这么久了，都知道这种水彩颜色呢，稍微多一点、添一点颜色，在这样点彩法加入的颜色呢，就会比较生动自然。人体的扭动和这个性别特征、体态特征。颜色呢，可以稍微比上一个练习的这个用色呢跳跃一点。可以注意这个头部的结构，可以稍微多一点细节呢。腿的姿势。影子的长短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么长的影子呢，通常只是会在上午和傍晚的时候出现。这个中午的影子呢较为粗短，也是会颜色比较重。大家注意一下，你看我这个头和肩之间的这个距离，要有女性的特点，脖子稍微细长一点。如果没有位置画脖子的话，把头画的和这个肩部稍微远一点，臀部和腹部的这种扭动，在这个女性模特的身上呢会比较明显。那么在画男性的时候呢，稍微直一点、硬一点，然后那个宽一点。注意两个形体之间的稍微有一点点留白，有一点距离感。你们不要把它画的完全贴上。你可以画一点点这种配饰，比如说后面拎个舞袋的男人，那么在影子上面呀要稍微有点呼应，这个影子不能脱离物体独立存在。大家看到这个第三部分的练习，明显可以感觉得到，颜色比跟前面两组练习是有很大的区别的，对吧？这个会有这种皮肤颜色的出现，
然后冷暖色的这种对比，深浅的对比会加大。这是把这个远景人物慢慢向中景和近景推进的一个方法。虽然是画的是配景，大家下笔的行笔的方向也要谨慎，画稍微慢一点，不着急。你这组人物呢，很明显的能分得出来这个前后，对吧？跟这个冷暖色和深浅都有关系。最重要的呢，还是人和人之间的这个留白的那部分空间。画群组人的时候呢，可以把这个颜色动态更概括一点，让它相互融合一下。通过这个颜色也好，肤色的裸露的程度也好，一看就是春装，对吧？你在画配景人物的时候，经常会出现这种情况：看到哪一张风景画画的好好的，然后总是觉得缺点什么，那么加一点人物，加点配景进去，总是在海边站着一个孤零零的人，那看着特别不舒服，对吧？所以在这个风景画当中啊，选择人物入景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每次看到这种风景画里面，海边或者是海滩石头上站着一个人，你就感觉像要自杀，像要跳海的。所以这个要注意一下衣服的用色跟你的这个整体画面是否搭配，也要注意一下你这个人物在这个风景画当中的这个分量和情景是否合适。所以在这里呢，在这个第3个练习当中呢，多了一些这种双人或者是一组人的这种配景练习。你看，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穿西装的男人，那么里面的衣服呢不做描绘，只是把外面的这个领子结构稍微交代一下。头是有动态的，对吧？像回转一个这样的动态。后面也要画一个这个穿西装的男人，把这个领子呢动态稍微交代一下，领子的结构交代一下。下面呢可以略微放松，因为画群组人的时候，这个人让他站直了非常容易，不要刻意的去找这个腿的个那几条腿，对吧？就大概这群人站在那儿，感觉对了就可以了。注意远近。
影子的长度，特别是这幅里面，大家可以看到，从左边到右边，我不断的在加强这个投影。那么投影的颜色呢，大部分都是这个画人物剩下的颜色，调整一下冷暖关系，和虚实就可以了。那么现在再给大家画一个离我们更近的人物，那么头发的发色跟皮肤的颜色，首先区分一下，不要刻意的去画脸啊，大概就是面部这个颅骨的这个透视关系加上镜谱的关系就够了。注意性别特征。女性的时候可以稍微夸大一点上下身比例的关系，下身稍微腿稍微长一点，然后呢，这个臀部和腰部的比例稍微夸大一下。四肢呢也是稍微的细一点，这个性别特征明显一些。再有就是年龄特征，年龄特征通常也是根据体态来区分的。那么中年妇女的那个重心呢就要往下移一些，这个臀部和小腹的分量稍微重一点。很不情愿这样讲，但是这是非常明显的特征。那么年轻的女性的这个腰线呢稍高一点，画一点配饰，配饰也要注意透视关系。好的，谢谢大家。